陈友，香港从70年代火到新世纪的温拿乐队成员之一，还导演和参演了多部电影。但就在他觉得自己事业成功，不需要宗教信仰的时候，太太突然患病，给他们的生命带来了巨大的转变。当这件事呢，即是发生在我身上，我太太身上，我都检讨一下。其实我们花了80%-90%的时间呢，做一些事我们不一定需要。其实我们有生命里面很重要的事，我们可能花不到10%的时间在这里。好像我们健康啊，我们家庭啊，我们周边朋友啊，还有有些时间是你应该要花，反而你没花到。经过这个病之后，我太太觉得那个人的价值观改变了。他好像追求多些永恒的多些。他觉得即目前身边的东西不一定是那么有价值。所以他一直可以跟我说怎样先找到一些有意义的东西，例如他想做义工，可以有些什么可以留下在这个世界上。在节目里，陈友将细数自己怎样放下重担，找到快乐人生。他的圈中好友也将一起见证陈友信主之后的改变。一信之后就真的会好像有条路走出来这样，他就是没那么说。他又说他真的很奇迹，他是信，他觉得是奇迹。因为如果不是有奇迹，就他太太不过到这一关。就好像陈友太太那样，基本上这个病呢，你看到他面对的困境困难呢是很大的。但是在困难里面，他也有那种的平静平安。对陈友来说是一个最好的时候，跟太太分享，跟仔女分享那个最甜蜜的时间。我希望他的生命更加丰富。他是一个很有能力的人，希望他在媒体上面，媒介上面秉持住他的信仰的价值 去工作。这个是我对他的期望。想看陈友第一次在电视上分享见证，就记好以下的播出时间吧。